家里头东西坏了怎么办？修好它。平板坏了，最烦恼的事情是，有很多你喜欢陪了你很久的，好像是耳机啊。好像是有用的平板坏了，有时候不是他们想坏的，有时候是他们用了大概半年几个月就会坏了。这个耳机可以用很久的，其实修一修就可以。这个耳机已经用了好几年了，用来听听歌啊。我们看看平板电池坏了，换新的电池，换了之后把它改一改，修一修，盖上去就是很漂亮的一台新的平板。我们反过来再看一看，你看这个平板在有画火，你可以看的。我们就看看平板的画火，那你看到没有？漂亮不漂亮？你修好了以后，很长时间它就可以一直留在你身边了。那真是很漂亮，是不是？好了，以后有东西坏了，你就可以试一试修好它。